好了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这一期我们来到的世界任务呢，是在乌瑞恩之陨这一块。任务名称呢叫后备电池，就是要你取得战舰动力核心三个。 是恶魔猎手颁布的。那这个任务好玩，特别好玩。好玩在哪里呢？就是它这个任务呢，不是让你杀怪啊，它只是让你去充电，就从一些很简单的小怪里面拿三块电池，然后再把三个邪能电池的电充满。理论上是这样的，就很简单。一开始呢，就去杀一些虫语工程师啊，这些工程师呢，跟侏儒一个德性。 在恶魔军团里面，包括艾泽拉斯，他们一直认为矮子智力是很高的。然后当拿到这三块电池以后呢，就要发明一个非常有趣的玩法。那我们这个玩法呢，是可能以前都玩过，但是在军团这里完成世界任务，这样还是头一遭啊。它这里呢有一个弹性的跳板。 然后这个跳板有什么作用呢？就是可以把你弹得很高很高。当你弹到天上呢，你就可以看到有一些绿球，这些绿球呢就是充满电池的一个能源，大概呢充10下就可以，然后可以掉到地上再重新飞上去充。恶魔猎手呢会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有翅膀，在飞到天上以后呢，它可以用翅膀这个威力来控制方向。 别的职业呢，在做这个视频之前呢，我没有试过，我不知道后续会怎么样。法师啊、牧师啊，或者说是猎人这种都还好，比较容易解决。但其他的职业会不会直接摔死啊？所以我到时候会拿其他职业再试一下。总之，这个任务真的很好玩。好了，这一期先到这里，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我们会把这些加入储备的，再次感谢屠魔者。